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旅行兔兔，我是尼克爸。那今天又是我们的开箱时间哈。那废话不要太多，因为有人说我拍影片废话很多。继续哈，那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一次买的什么。好，就是这个。啊，这个很重哎、欸。就是史大伯的铸铁锅，对，这是我入手的第二个铸铁锅。那这个是我记得我入手的是18公分的，然后这一次呢是有特价组、哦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小心，这个是介绍的名片，法国史大伯珐琅铸铁锅，好，看一下我们这次买的是什么颜色，叮咚，哈，红色的。我们来检查一下哈，这个锅子的这个上釉的状况。那个网络上社团很多人po出那个悲剧的那个上釉，然后一直在考虑要不要退货。我们检查一下这个锅子的这个整个状况，如果以盖子来讲的话，不错，只有这边稍微有一点少许的晒锅痕，两个晒锅痕，这边一个。还有这边一个，就是左右各一个晒锅痕以外，其他都还不错，运气蛮好的。这个锅子盖子的部分，那我们来继续看那个锅身的部分哈。锅身的部分我看一下哦，这是说明书，好，我们看锅身的部分好。这记得这四个环不要丢，如果你要收锅子的话，看一下锅身的部分，锅身的部分也都很好哎、欸。这边哦，这里前一阵子在社团看到了有人买到这个，就是这个，这边有上釉不平均。这一次看起来都不错，而且比我上次买的那一个24公分的状况还要好。我上次那24公分的还有看到气孔，这一次都没有看到气孔。好 ，OK， 锅子的部分就这样。那因为这次买的是一个套组，所以还有另外一个东西，就是，哇，这个也好重哦，就是这个。这个是那个烤杯组，是那个烤杯哦，不是那个烤杯哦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陶瓷的烤杯，这很漂亮哎。这个可以拿来做烤布丁、杯子蛋糕，然后蒸蛋。应该什么都可以。那我们检查一下这四个杯子状况。哎、欸，这个不，第一个不错，敲到。第二个也不错哎、欸，这个状况也不错，又敲到，没子敲到。第三个状况也不错，好。哎、欸，这次运气很好。第四个状况也不错哦，赞哦！这次买到的四个烤杯，状况都很好，赞赞赞赞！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，短短的开箱，介绍了一下我买的这个史大伯的这个铸铁锅，给大家看一下铸铁锅哈。史大伯铸铁锅和这个烤杯组，然后这个是在某某的那个活动买的，看一下，哦，很酒红色配酒红色的烤杯，赞。好，那有空再跟大家说一下，说为什么会买两组的这个铸铁锅。那铸铁锅非常好用，那在我的另外一支影片里面有介绍铸铁锅的开锅，那就先这样咯，拜。